然后的话，我们就邀请 Sherry 同学来开麦，跟大家打声招呼，简单做个自我介绍吧。Sherry 同学在吗？在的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herry。简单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学材料的 PhD，然后毕业之后呢，因为一些家庭原因，做了3年的全职妈妈，然后后面在一家硬件公司做了有1年多，大概有1年多的工作经验吧。然后在 LiveOffer 的帮助之下，然后是一共拿到了5个 offer，分别是 Google、Amazon、Microsoft、Audible 和雅虎。目前现在在 Google 工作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 Sherry 同学。好，然后那我们大概对 Sherry 同学的这么一个背景有了一些简单的了解吧。之后我们就去一步一步的去了解这个 Sherry 同学这个求职路是怎么慢慢的走过来的哈。然后那我们第一部分呢，就是可能再去细致的去看一看 Sherry 同学整个的一个求职经历。那么首先，可能我就是想向 Sherry 同学提个问吧，就是说你刚才也提到了，你本身其实是材料，包括也是在硬件有工作经验，那么是怎么下定决心去转码以及跳槽的呢？首先说啊，我其实，我工作的那家硬件公司是我的毕业之后，PhD 毕业之后的第一份工作。其实，首先讲说，我还是很感谢我之前工作的公司，因为，它其实带给了我很多，就是比方说良好的工作习惯，比较，因为我们是小公司，所以就比较高效和快节奏。然后我自己本身也负责了一个非常 critical 的一部分，然后。就是包括在 ownership 呀、leadership 呀，其实得到了非常大的锻炼。其实在我原来公司的1年多，还是收获了非常多的内容。但是我为什么决定要跳槽转码呢？我觉得其实一共有2个原因吧。第一个肯定就是最实在的，是吧？就是软件行业薪水比较高嘛，就是同等 level，肯定软件行业比硬件行业相对来说薪水还是要高一点。然后第二个，我觉得其实也是最重要的一个，就是我觉得主要是还是一个从职业发展的方面来讲说，就是我不知道我们在座同学有多少是硬件背景的，它的特点呢，就是入行的门槛比较高，然后 learning curve 比较陡，相对来说比较吃经验，就是说你刚开始的时候可能上手会比较慢，但是你一旦上手之后，对你做的东西熟悉之后呢，你就是只是依靠你自己的经验就可以说直白一点，就可以悠哉悠哉混日子了。然后，所以说我当时决定跳槽的时候，大概就处于一个这样的阶段，就觉得我短时间之内迅速提高的那个阶段已经过了。然后我这个人本身是比较喜欢挑战和新鲜事物刺激的那么一个人，所以我觉得我想再去。尝试一下新的领域，正好软件行业呢，就是一个非常快速发展的一个行业。然后，它这个行业的特点就是你是不停的要去学新东西。我觉得我思前想后，觉得说我还是应该再去试一试，看看换一个领域工作会怎么样。这其实是我当初决定要跳槽的最重要的原因。了解，好的。那其实也就是出于一个包括是现实的一个职业发展，包括还有一个自我的一个提升和个人成长的一个考虑，然后去选择了这个转码跳槽的这一条路，对吧？对，是的。然后那好，那之后的话，那我们就想接下来就是想了解一下这个最后这个 Sherry 同学这个求职的一个成果。刚才其实介绍了，就是说5个大 offer 非常厉害啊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拿到进入到全职onsite 最后一环的面试啊，还有一些其他的 offer，你还有别的补充吗？我是一共面了6个 onsite。拿了5个 offer，然后只有 Uber 没有拿到 offer，因为当时 Uber 是面 onsite 结束之后让我去加面，但是那个时候我已经拿到了谷歌的 offer，就不想再去面了，所以我就，那结合近期的新闻来看，确实这个决定也是比较明智的，是吧？其实就是这是个人目标吧，就是我从开始决定要转码开始，我的目标一直都是要去谷歌。所以我觉得，
拿到他家的 offer 之后，我就实现了我自己的最终目标。对，那也是非常厉害啊，嗯，这个成功率也是非常之高了。那 Sherry 决定就是说从决定开始跳槽到最后拿到这个 offer 结束这个求职，大概的一个时间线是什么样的呢？就是这样可以给其他的一些同学一些时间上的一个参考吧。嗯，其实我情况比较特殊了，因为我就是因为一些很复杂的家庭原因，反正我其实第一次上来 offer 的旗舰班的课程是在2017年的夏季一班，嗯，但是呢，然后上了一半呢，反正因为各种因素，然后就 give up， 然后就机缘巧合找到了一份应届的工作，然后就先去干了，嗯，然后等到就是去年2019年的5月底6月初的时候，我就决定想要再换一份工作，想继续把这个转码这个路走完嘛，嗯，然后就是。然后又就是当时我就是跟孙老师和杨老师都打了个电话聊了一下，然后就决定回来重听一下这个课程。然后其实正经的开始转码是从去年的6月份开始，然后我拿第一个 offer 是在11月初，嗯，然后11月初到12月份陆陆续续拿了4个 offer， 然后2月初面的谷歌，然后4月份入职的谷歌，大概是这样一个时间线。嗯，了解了解。那其实距离就是你最开始的时候，就是还是中间 gap 了一段很长的一段时间，然后最后的话再重新去捡起，其实相当于就是从头，也是就是2019年的时候从头再开始了，是吧？对，是。其实说实在的，我2017年上大班课的时候，就是经常开玩笑嘛，我说我是期末考试25分选手，基本上，对，然后又过了2年，就觉得基本上就忘得差不多了吧，就跟从零开始真的是也没有什么差别。嗯，了解。那其实确实，那如果说从2019年这个正式开始算的话，那这个 Sherry 的这个求职和准备时间其实还是非常非常高效，比较短的快节奏的，